巧合。黑人护范范槓酸民，张韶涵回嗆，黑白狗别乱叫。范范左张韶涵不和的传闻再起，图翻摄自范范张韶涵脸书，20万01802.25。黑人范范这对夫妻俩，时不时在网络上晒恩爱，还有秀他们的宝贝儿子飞飞翔翔。最近范范在网络上遭受到网友的恶意谩骂，黑人立刻留言回呛酸民。之后曾与范范闹不和的张韶涵在微博发文写道，黑白狗别乱叫博关注，立刻在网络上引发讨论。张韶涵在微博的贴文中写道，黑白狗别乱叫博关注，诗妈妈去工作了，很快回来见你们。而黑人跟范范这段恋情常被称作是黑白配，这样的巧合让人联想，这是否就是在骂他们。张韶涵抱住一黑一白的狗，并微博上发文，黑白狗别乱叫博关注，图翻摄张韶涵微博。之前范范跟张韶涵就曾为了抢公司资源屡屡传出不和，之后在大陆的歌唱节目中，张韶涵也批评过范范唱歌的造型，两人不和的传言不胫而走。这次又因为黑人护妻的发言掀起了一阵风波，话题恐怕又会延续一段时间。